总有人问我们每天换那么多胶套又不赚钱，是为了什么？难不成是为了卖几毛钱一张的废铁？这种分离式的摆臂，我们可以单独更换胶套。为什么这样？无非不就是为了给客户省钱吗？客户花一点小钱就能解决预想的问题，以后在保养维修的时候能够第一时间想到我们。如果你的车有底盘异响方面的问题，可以在评论区留下车型年份，我们先给你方案，你觉得合适了再到我们店里来。